还是卡牌。飞机亮出来了啊、嗯！飞机可以使啊。嗯。先个菲留斯。先个菲留斯。体育这边 AD 要拿什么？那 Captain 这边我觉得飞机要抢的吧。嗯，都放给你了，飞机和克托都有，主要是。嗯、飞机赵信吧。有啥问题？要不然感觉给安德再拿个飞机，这个阵容就很好搭了。嗯，飞机太白搭了现在。赵信选没啥问题，那看中单要不要锁了。赵信先选。反正前三手感觉可以锁个筒子。嗯。第三手如果选筒子的话，那就下路第二轮再出。嗯。飞机赵信筒子，要不就这样选。如果你选下路的话，那得少一个。对，那你肯定这个上中就没有那么好，还是选金克斯。那还是想先选下野吧。嗯。看一下泽山这把玩啥，泽山这把还有南湘可以出，因为我感觉微博这个队伍他们这个打野可以哦，还是先选打野的皇子，没锤石嘛。嗯，洛想玩个软辅，打线厉害啊这软辅。哇，这把飞机没人玩。嗯，维克托也没人选。哎，最近最热的两个英雄，那要不继续拿辅助呀，要继续泰坦。真不选中单啊？拍了拍肩膀要选了感觉。啊、该选中单了呀。继续加里奥。加里奥。反正今天想明白了，可能我线上能力没你那么强，但是我就是跟你玩游走。啊，玩头加里奥。就支援。那这把好在是泡芙是金克斯吧，后期能力相对上盘的话，比卢菲克斯还要强一些。嗯、这把要围绕下路打的。嗯。找你是个露露，啊，露露是很容易被越塔的英雄。是。TT 要怎么去搬人，感觉上单要搬的英雄有点多啊。男枪或者说他自己再玩一把搬飞机、哦、搬飞机，因为加里奥已经选出来了，搬一些中单、嗯、那飞机威克、哎、都可以搬。哎呦，这把安德会不会整个什么战士型的中单，搞个色体啥的。哎，他这把打野又选了，好像也没那么好配、嗯、得要配个 AP 啊，还是嗯，云感打加里奥这英雄有很多可以制裁他的办法。嗯，把勒夫兰也在外面，维克托吧，他要搬发英雄，感觉搬维克托吧，搬到辛德拉，我觉得上把压力太大了。那这把实在不行还是可以选维克托。嗯，而微博这边是在办一些配合加里奥进场的，要么把贾拉斯也办了，然后。哦，半男枪，他自己不想冒这个风险。尤米加金克斯吗？这闹的吧？这不是一盖死俩？这感觉这还需要一个开团，我觉得。对，而且这个组合对线还行，但是皇子来这就一盖死俩、嗯，没闪现的话。我感觉还是泰坦，女坦会好一点。泰坦好一点吧。哇，真的是猫，这把。这把他觉得猫就挂在赵信身上玩了，是不？或者说上路要选个带猫厉害的啊、嗯？那现在卡米尔就被办掉了。带猫厉害就是什么剑魔啊？嗯，幼宝、啊、还真有手剑魔，对吧？幼宝剑魔还可以的。嗯，看帅哥这边玩啥吧，先出。这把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先手英雄。哎，帅哥整个维克托怎么样？可以啊，不灭维克托。对啊，帅哥玩筒子。帅哥的筒子。真的假的呀？帅哥的筒子学习一下，筒子出啥了？你说帅哥的筒子，我在想他会不会直接出永伤那一套？有可能。永恩打这个加里奥是好打的，乱砍啊！这中路是还是维克托？还是算了，维克托，因为永恩的话有点太黑地了。嗯。维克托，应该维克托加球筒。嗯。中路也是爽发育的。打剑魔。我觉得六宝这把自信点，剑魔自信带猫剑魔上路直接把自己当爹养，而且剑魔打酒桶是好打，因为剑魔的回复能力也很强。嗯，而且剑魔打酒桶，酒桶很难还手。六宝自信点给，哎，拍肩膀了，对、啊，可以两个人一起拍肩，直接选，相信自己。哎，完了，船长尬住了，僵。但这把船长就是主打下半区，反正是的，船长就是下路砸大。
船长上路也能爽发育吧，打九筒，你总不可能船长被九筒追着打吧。不过 TT 这阵容还是有点怪啊，他这加里奥拿出来好像就是防皇子的，嗯，对吧，你只能防守皇子，你皇子开进来我加里奥给个大把我 AD 绑下来没闪的时候，我觉得可能还是选手的一个可能英雄池的一个问题啊，主要是中路这上中也太怪了，这三个英雄，然后下路又是个小猫，这把甚至没有带猫的，跟谁谁不是，反正阵容还是有点怪啊。好，紫帅这边果然是彗星，感觉紫帅不太，他性格应该是不太玩肉桶的，嗯，这把应该还是永霜那一套，嗯，他不会整个那个啥吧，哎呀说个准应该不太可能，第二件来个影业核爆流，这把其实九筒出还是我觉得出永霜那套还是很厉害，因为他 CD 会叠得很高，嗯，他可以整个那个心切虚池，而且控制多，对，互偷一下，全军出击，是吧，下路对线猫加金克斯说实话比较少见啊，尤其是有皇子的情况下，做了个 F6 很深的眼，反正就也是没有选择带先攻，嗯，还想压人，对，感觉打加里奥带个先攻偷也偷的挺爽的，我感觉中单维克托现在还是艾黎为主，嗯，可能上路的话可以偷一下，上路也不灭呀，都是、上路那种笨重英雄很多，主要是那天比赛结束以后我打排位，现在碰到上单全是不灭维克托，是吗都不带别的了，兄弟们都谨遵老师的宝典，哎，这加里奥很难受，是的，又吃不了线了，来个眼，哎呦，按照这小走位，小拉线拉的也不错啊，嗯，哎，右保很强势，火刀。对，一级船长不是跟你闹的。再来一枪。最强上单英雄之一。可以，右保一级已经赚了很多了。啊、嗯。哎呦。哎呦，很舒服，再来一枪。紫帅两瓶药都磕了，现在右保线上是有绝对的优势。你别说紫帅。啥意思？怎么感觉他怪凶的？是。他右保一下虚了。有点怕。其实不怕的话就砍起来了。对，不怕感觉可以上去涌一下的。这两个酒桶最多也就一 Q 满、直接交屏障了，这波还是打不了，哦哟、这把下路又出大问题，直接逼出三个招式技能，那这下线永远出不去了呀，这个对线还是问题挺大的，嗯，他这骚风来了，骚风来了，找上路了，开始这把牛宝，但这个线还比较的远，而且有眼、看到了，对，有眼、哎，牛宝这个打的，哎，招视野骚风很贼，这就是骚风。在等 EQ 了，牛宝感觉要死亡倒计时了呀，牛宝。但是紫砂这边的蓝量要保存一下。他有一闪，他留个一闪就够了，其实炮车还漏了，很生气。哎，又不蹲了，走了，打河蟹去了。啊，打河蟹去了。骚风的想法你别猜，因为他要杀，他其实就哎，我过来站二十秒走了。对，蹲一下，因为他要。刷他又回来了，本来感觉机会到了，主要刚才紫帅的状态也不是特别好了，嗯，刷个石头人，哎啊，哇，我预判了你的预判，这什么意思啊，他看到了，要不眼看到了，这哎，加里奥可能预判了皇子的预判，他觉得对面会来越，嗯，加里奥经过循环的呀，那这自己中路不是晕晕了？这加里奥，这还被揍一下，晕晕了呀，还要挨一套。哎呦，这好难受啊！就恶心你一下，反正我也杀不掉你，你也杀不死我。对，但是让你加里奥难受，你半年回不了线。加里奥这波线有点伤，他真的我哭死，我只能说他太反对了。哎，这波没想到，主要是不是？抓的晒能理解，但是他酒桶没必要这样抓呀，你说他是个什么凯南格温对吧，前期这样搞一下，我觉得他还是在预判骚风的一个动作，对，他觉得骚风会上来抓，这波蹲到就很帅、我觉得真的
当时我还真的在想，他这真的是在预判骚分的一个预判。确实，这波原意应该是这样。未卜先知。中路 Angel 还有 TP 在手上的，主要 Angel 的补给品都没耗，对，满状态。叫猫了，这是想去动一下小龙吗？往野区里钻，哎，没东西啊，现在。感觉哈姆还是挺想围绕中野去打的，对，很想让中野动起来，对。这样唯一可能牺牲的就是加里奥的发育。人家双掌六级吧，双掌六级之后，感觉可以在野区或者下路找找事情。下路的话硬捅上来有机会吗？ Q 没挂到减速，那没事了。硬捅上来也挺难的，直接掉闪，这么稳。飞机一人一枪，我感觉伤害铜犬应该是不够的吧。我感觉杀不掉。他可能刚刚觉得自己把技能全用了，没事，稳一点好，发育嘛。打小龙了，但这个小龙对于微博来说也是可以给的，反正对，反正也不浪费啥时间，骚分还可以再继续上半区刷，骚分这把爽刷局啊，为啥就在上半区刷？他这个经验会领先 Frigi 很多啊，都快到六了。Frigi 才四级，让 Frigi 牺牲太多时间去找gank机会，要得帮一下，没扯的，打不过，打得好艰难，总算五级了，发育很差，落后十个刀，这个红 buff 也要被骚分反。哎，就好久没回过家呀，身上一笔巨款。主要你跟骚分这样玩，骚分很开心的。对，对吧？你换野区，我刷的很爽，已经领先你小300了。骚分是最喜欢刷野的。上半区感觉 Frigi 进都不想进了，他应该也知道自己上半区早已沦陷了。这边刷完到六，我现在 Captain 也到六了。但是上路牛宝过得好像并不是很幸福啊。其实他有点扛不住筒子消耗，对，这种彗星主 Q 的筒子其实炸一下还是蛮痛的，又带个眼泪。回去上来了，这波上来一是想刷牙，是想反蹲一下，一路扫过来。这两个人怎么抓酒桶啊？完全没办法。对啊，这两个人拿酒桶是没有任何的想法的。这牛宝也就硬不走出来，搁那儿等那个滚动酒桶续。贴脸红刀子要上了，给大招闪现过这个夹子阵。幻风这也太凶了吧！这伤害在哪呢？被挂虚弱了呀，这波。这波幻风也是，行吧，换了三个招式技能，硬说的话只能上去安慰一下自己了。还行还行。闪现向前，凶是挺凶的，视觉效果还可以。但没啥伤害，而且人家牛宝还有大呢。哎呦，牛宝这波线又被卡住了。哎，左上也是炸了。他也想回家。对，不卡线了嘛，酒桶直接炸。哇，这赵信的发育是有点差啊，过来六级了，过来蹭一蹭。现在八分钟已经到了，但这个先锋两边还都没有想法，TT依然想靠这个中野去动一下。视野做得太好了，有点不好找机会，直接炸。此时刚是怎么走那个位置的？应该是进草直接炸了一下。有没有可能在里面回城？有可能。对，应该是回城被逮到了，因为他好像放了个桶。对，这个装备好像好久没回家了。牛宝已经是回过第二次了。上路怎么牙刀了呀？船长回复能力没那么强，被消耗可能有点遭不住了。这个时候幻风没有双招，其实有机会动一下的。但加里奥在被压在塔下的线，加里奥有 TP， 但只能踢塔。现在他踢塔可以下来开大。对，骚分要上吗？加里奥取消回城了。两边打得好和平啊。
然后看上路什么情况。哦，这个意思吗？这 EQ 悬空了，然后大招劝退，真酷了一下，不让你追我了。子善还没回家，骚分，哎，这应该懂了，还想再绕一圈过来。是，这把猫咪公司专业叠出来的时间比较早啊，比露露要早一些。现在两边依然没有人头产生，已经十分钟了。哎，这个先锋好像微博想先动啊，夏野已经换过来了。TT 的话，要不要过来争夺一下？嗯，这波九董回家也是有气，两边上单气都是马上要转好了啊。这波打起来的话，哎，两边还都有机会吧？对，船长也有大嘛，虽然正面没啥用，但是他有个大招。这种团，这个加里奥还行。这波可以利用的一个点是幻风没有闪现，可不可以先把幻风去针对一下？但先手可能有点不足啊，得赵信带猫才行，赵信带猫去打先手，就把很强势一个人压下去。想争夺这个先锋是一个机会，泽赛这次在这个位置想要进场有一闪的，先 Q 技能减速一下，泽赛的大招好像好了，飞子扫了一下，大招炸了一下，赵信正好送到先锋旁边，可以拿先锋幻风，这个位置挺尴尬的，没有闪现啊，没有进化还。拿到的话，金厄斯拿到了一血。这别的不说，这 WBG 双人组的表情很一致，是一直在亮表情，而且同一时间亮。哎，这个先锋是被刚是被泽善抢了吗？我刚看到好像没有人去捡这个先锋，没有人捡。对，有可能是被微博也抢了，对，微博拿下来的。哦，那应该是被泽善这边抢了。嗯，刚才没注意到，应该是一个大招。看看这个先锋。这没沉下来吗？有惩戒的赵信，还是说被骚分给抢了？八百血、七百血啊，骚分拿到的。骚分抢了。然后泽善第二时间炸了一下，但这一波的话，金克斯的大招配合船长以及猫咪的大招配合的还不错。Captain 多希望这先锋就是自己的呀。主要还是厄斐琉斯没有双招，这一波挺容易被针对的。嗯。EW 炸，再配合 Q 技能炸一下。Captain 加里奥感觉两把都还行啊，很团队至少，很团队，属于是比较有自信的一个选择吧。干嘛想约塔了？感觉不太对啊，这走位大招炸出了，有一几合同，伤害不够，又把科比干回线，还是要死啊！哎，这个位置挺难跑的，没闪，一闪，哇，啊、闪现直接一。撞死配合 W， 九筒也能单杀。这波牛宝有点太拖大了，僵住了牛宝。减速了一下幻风，但是下路也不太敢动。加了解在附近，骚分那边要上吗？算了，这把 TG 还是很围绕下路去打的。加了一直在往下路靠，这边要动骚分，但是骚分很灵活，能走。牛宝这把被连续两把都被打有点难受。嗯，他是选九筒可能没那么难受。他第四手是拿了个猫，对，我最后 counter ray 选了个船长，确实可以先手出九筒的。前三楼出感觉没什么问题啊。他可能还是害怕泽善掏那种怪东西，比如说你泽善搞个剑魔，对，比如说你搞个这个九筒，他搞个剑魔，然后人晕晕了。就那时候队友一起晕晕。那就把这把三下。嗯，这把是一个炼金龙魂。TT 已经有两条小龙了，还是挺舒服的。但是从现在开始，其实接下来的小龙 TT 不太好去争了，已经，因为这维克多，因为之前微博这边都是一直在发育嘛。啊，就是这三连 ，W E 撞上去 Q 一下。消耗不过呀，这个牛皮糖，九总回复比船长强太多了。砍下一条小龙嘛 ，TT 这个小龙还是要真的，连续两把都是前期控到两条小龙，但第三条小龙这个节奏是不能断的。嗯，就至少得让飞机去拼一下。嗯，惩戒能惩到就算胜利。但是下一波小龙面临一个问题，可能是微博的中上两个英雄都能摸出自己的神话装了。
而对于 TD 来说，其实他们这边可能会有点缺伤害去处理前排。他现在伤害集中在中野身上啊，因为 Angel 很久没回家了，这补刀都补出赏金了。偶尔直接面具了，这刷的也太爽了、大面具。我上路怎么又是这种情况、哎，这次的话 Q 好像没炸到。这喝酒很恶心，不是，这喝酒喝上头了，下手这么重，在塔上玩的。差点拉到。中路也快慢慢的玩不了了，因为维克托装备越好的话，加里奥对线越吃力、这个位置皇子要来了，加里奥在被逼，维克托也在往下路靠，两边可能要打四 v 四了，但是的话，纽宝是领先一个大招的。TT 还是有底气，微博不太敢动。纽宝这血量感觉。又挺危险的，又不对劲了，要毙了，回家踢过来了。这波先把神话装做出来，还好船长打钱快。对，虽然被压，但是不会亏太多经济。哦，浩福这边很凶，赵信就在后面。哎，这把他们下路对线其实打得挺好的，嗯，小压制，压了有个二十刀，嗯，但是中路安哲这把发育的好爽啊，179刀，我天哪，而且支援太多了，主要中路这塔要被他一个人给磨掉了，骚门又来了，这波开门是没什么状态的，知道加良没状态，但他有七，还是不太敢动的，嗯，打不过，他觉得确实打不过，船长大刀放哪了？放上路了吗？应该清线了吧。这船长大招交的有点大招，哎呦，交闪了，这个血量挺危险的，嗯，这波打得漂亮啊。哎，那个船长大招交了挺可惜的，这波要交 TP 了呀，你没船长大招怎么办？少两兄弟，这个加辽也来不了。热沙先喝一口酒，先打谁？交 TP 了，加辽回到高地，是个残血的加辽，加辽下来血量很一般，大招炸一下，再交一个闪现。不过微博这边好像也留不住人了，他们的流血能力很差，幻风来不了，等于说打了个三打三，然后加辽第二时间过来变成了一个三打四。骚风想点子，这样的话船长跟维克托爽刷，两个人没参战，嗯，哦，这波船长对劲了，舒服了，嗯，这波纽宝爽刷把塔也吃下来了。哎，但是这里打完的话要看这个小龙啊，这条小龙对自己来说非常的关键，是一定要去争的，这条小龙，船长没大，看一下微博这里的话只有酒桶没大，这波最主要是金克斯还有双招，其实打团的话换风没有双招的，金金这边好操作很多，要秒换风，嗯，看这波的话安卓战斗力很强的，要小心安卓的一个伤害，是安卓这把真是纯爽发育，还吃了个中医塔，这波可能是一个大团，异常豪华，看一下很关键的一波团战，如果能拿到镜牌龙后面就好打很多，直接先开始动了，这边微博都是来的要相对慢些，换风还很远，但这两把刀好像不太好用，3900 poke 一下，右宝在旁边找机会，右宝大招也没好的，把龙给拉脱了，感觉 TT 在尽可能等船长大招，嗯，但是泽山大招也好了，嗯，泽山甚至有先手开的机会，现在开门开始照加里奥，但是有个针也插在这里，三件血的龙，看 TT 这边就把身体赶走，弗瑞吉跑去找人了，大招大的有点不太好，而且这个龙怎么办，你跑去找着龙没了呀，先杀惹赛，惹赛死了，这边让能留人吗，骚宝这边有个开门在这等你，守株待兔，可是自己伤害是不太够的，这边队友也被维克托地上给拦下来，留不住人啊，这维克托这一波战力挺强的，但是零换一微博拿下了小龙都能接受吧，微博这里不敢提起龙应该是第一目标吧，嗯，主要他们被卡了，维克托直接给一根R了，过不来那个位置，这弗瑞吉选择闪现上去R，再推加辽打到可能进场会好一点啊，对，那个位置被卡地形了，酒桶跟那个维克托的技能让 TT 没有办法去抢这个龙，嗯，主要维克托这个时候战力太强了，他现在他装备太好了，对，这样维克托感觉是个 boss， 有点处理不了这个维克托，这种局面就是立场一放，筒子一封走位，然后直接放饵，你看就很难受啊。但我感觉 Frage 可以去抢这条龙的呀，他想杀冷晒，对，他有闪的，主要是筒空你惦记他干啥呀，
这一波确实没拿到龙，挺伤的，对于 TD 来说。嗯，我感觉 TD 这把第一目标应该就是小龙啊。对，拿小龙，哪怕死机两个人是完全 OK 的。炼金龙呀，拼到了打出来就有的打呀。这把有龙魂，后面就好玩了。嗯。那这样的话再控一下吊桥的先锋，诶，这个能打掉吗？打快点有机会，因为如果你激活的话，它不会在19分50的时候遁入虚空。哎呦，极限！行，拿到了二先锋。是吧，得保着泡芙来玩了呀。是，泡芙挺肥的，感情号。这把也是海妖杀手再加一个火炮啊、主要是他出狂风的话收益不高，对面的阵容这把得保着他来呀、啊、嗯，得保着他来，他把伤害拉满，又带个猫，这把中野打到后面是没啥伤害的，还是得看那个金克斯的。嗯，也说这把 TD 还是挺有机会的，就现在小优势。嗯，像小野觉得 TD 胜率稍微高一点点。嗯，主要这个小龙确实比较可惜，如果这个小龙混下来真的是挺明显的一个优势了。对，这样对于 TT 来说就有四条龙的容错，目标只有一个、嗯、只要拿下龙魂这把就有了。嗯，炼金龙被翻盘的说实话基本上没见过、嗯、这龙太难被翻盘了。骚风单人切入泡芙是没危险的，是，而且他打不过赵信，现在泡芙比较怕被酒桶炸过来，炸过来是有机会的、嗯、或者说就是中野一秒他。哦哟，牛宝现在有点脾气的啊，牛宝有装备了呀，对，有三角之后明显发现硬气了很多，没那么虚了。是，哎，再怎么说其实永商这套酒桶中期的伤害就一般般，得三件套。对，他这套装备的我觉得优势还是在于灵活，然后技能 CD 很快，嗯，然后再加上永商可以再补充一轮的这个控制，很油。对，看看帅哥这把这个水滴要做啥，他其实可以做时光的，哦，不是，做那个冰甲，不是，做那个大天使的，大天使。对，就是其实 AP 酒桶他是可以考虑做那个炽天使的，因为他战不留，对，因为他那个回复能力包括 CD 对他来说还挺有帮助的。嗯，当然更多的还是选择这个末日寒冬，是，然后那个装备对酒桶来说神装，太能太好触发了，这种近战带减速的英雄。当然这把帅哥第二件还是选择做减 CD 的，还是要快乐呀。对，星界驱使先搞出来，第三件再做个金身啥的。六宝这第二件准备收集者了。哦呦，六宝伤害要拉起啊，这把酒桶没出肉嘛，出肉的话感觉可以考虑第二件大穿甲弓。嗯，两边有点僵持住了，你别说这把 TT 拖到后面是有机会的。嗯，船长跟金克斯的发育曲线又很强，然后再让这把有一个猫咪能保。对，这把感觉微博挺看这个双 AP 的一个发挥的，就是能不能把这个金克斯给炸回来，或者说配合维克托秒掉，看一下 Angel 的输出环境找到好不好。哎， Angel 这把很关键啊。嗯，他其实只要有一个大招泡芙就团战中很难输出了，这把 Angel 很肥很肥。现在他们这边有个问题是需要补个减治疗，这减治疗谁来补？20秒小龙先 poke， 还有小猫也能慢慢奶起来，泡芙得小心啊，这要逼闪了，泡芙 EQ 闪失误了啊、这波的话反而骚文挺尴尬的，只要了个大招，不过按着这边的输出也打不上，按着是没有跟闪过去一秒的，被船长大招是分隔了一下。这一波很尴尬，骚文 EQ 闪他就是纯 EQ 过去想骗闪，有点僵，他没有用 EQ 闪。维切的被烫了一烫，好痛！维克托，而泡芙这边也给足了输出啊！看在马里奥闪现长了，安哥被秒了，我基地里边有机会啊！对，先推个中医塔，给他大招也交闪，炸过来再炸一下，杀不掉啊！没输出，没输出，泡芙、哦、跑起来了，泡芙，泡芙很凶，哇，可以转身打龙，骚粉。骚粉，骚粉，没有让人失望，骚粉，搞了一波，这波，哎，怪，真是怪。我觉得他即便是 EQ 闪加大也死不掉啊，泡芙，泡芙人家有双招的呀。我感觉他就想第一时间 EQ 上去，然后你看，哦，他就是 EQ 闪，他就是 EQ 闪，他想，
但是即便你一口闪中了，我觉得也杀不掉。你觉得呢？确实有一个猫咪，有个赵信能保，还有一个船长大浪的松走位，除非说就是 all in 微博这边双 C 全都交闪 ，ADC 还没闪，对对吧？那安哲这波有点失误，安哲这波没想到这个加里要这么说，直接过去把他吵到了，找泡芙勾引到他了。哎，安哲觉得你凭什么脾气这么大？我这三个人呢？啊，这把微博超级泡泡。三件套了，三件套了，乖乖，而且他这把不好死了，我觉得现在这个局面，除非就是被救风炸回来，只有唯一一种方法。嗯，现在骚风过去是秒躺的，他这三件套打骚风快得很。是的，这把泡芙舞台很大很肥，这里 Captain 很稳啊，开狼头看一下有没有人在藏，因为有人的话是会触发狼头加速的特效的。Captain 这把确实挺稳健的，对，而且波波挺牺牲的，说实话，这把他只要打反手就好了，想了一下，对吧？现在就是保这个泡芙就可以了，就等骚凤进来是吧？等着骚凤着急，骚凤刚才也是急了，哎，现在三条小龙啊，真炼金龙魂打底，而且可以给泡芙提供，又是骚凤。就炼金龙魂的小龙魂属性可以让泡芙有额外的伤害加成，类似于一个小砍倒。对，当心炸药桶，要搞一下牛宝吗？牛宝，牛宝现在不能出事啊，边线。主要现在皇子挺尴尬的了。对，他现在上去盖也不是，不盖也不是，他表也没有现在。对，七七现在就围绕泡芙去打就好了，他们得想办法把泡芙的双招给打掉。我一吃的有点满，泡芙现在一直有双招的一个情况下挂着猫是绝对死不掉的。嗯，现在也没有人出减治疗，说实话挺看泽沙这个酒桶了，这把得看泽沙的，其他人感觉翻不了这个局，得把他炸回来，或者说有个那种绕后的机会。正面战场已经有点无解了，正面战场泡芙挂只猫已经有点无解了。对，他这个闪现一日不掉，微博给这边一日没有机会。嗯，找托发育下去的话，让这船长和金克斯发育，说实话有点拖不过的。现在 TT 可以给你拖呀。嗯，他等龙就行了呀，两分钟。对，啊，现在六宝对线就单线碰到的山也不虚了，没什么压力了，线可以带出去了。嗯，赛场之心双人路，嗯，看到泽沙这边第三件应该还是要选择做这个末日寒冬，但他其实现在肉不住的。对，这种 AP 桶本来就没有那种电竞罐桶那么肉，伤害一输。对，这个金克斯打哈是现在很厉害。哎，硬拼，现在想办法了，两边上单炸一下。不是，泽沙再喝酒，闪现躲撞，但牛宝这边的战斗力更强，牛宝有一个收集者收集了。现在有点雪上加霜，这一波的单杀对于微博来说可以啊，牛宝前天单杀比今天单杀的善，可以完成成就。这把不管输赢，牛宝反正没输啊。牛宝没输啊，一级对线也是小赢啊，虽然中间失忆了二十分钟。哦，繁星提醒牛宝，可以。现在微博已经是在悬崖边缘了，我感觉七七优势挺明显的了。嗯。哦呦，还做一个影魔刀泡芙，稳健。这把看来 TD 要为了这个小场势必要拿下呀。微博想利用大龙圈做牵扯，但说实话这样互换我觉得 TD 也是可以的。嗯， TD 现在就等龙的刷新，就只拿这个龙魂，这个龙魂拿下就稳了。对，就打团怎么打都不虚了。帅哥有没有绕后 TP 的隐位啊？这把微博的视野也被爆得很厉害，全是红色方的，没眼现在。对，没有一个眼能绕。嗯，而且你看这个迷雾地形，下半区迷雾地形被点亮了，要打了，要打了，必须要打这个大龙了，要逼对面过来。对，要不然要被拉扯。这安就血量已经不健康了。啊，安德森那边阴一波，但是有视野的呀。六宝没大招，其实微博打得非常的不诚心。上了，直接开了，交闪现，变了个羊，算了。
但是七七可以转火这个小龙、转小龙就完事了。是的，微博这边状态不太好了，感觉龙魂要掉了。啊，要掉了，要掉了。还微博不能走，不能走，不能走，就一定要靠这个大龙。是的，七七的安着，至少做一个置换。船长一个人去打大龙，哦，打小龙。这边的话，七七四个人在拉扯。啊，但没有船长得小心点，不能被找到机会，而且炮部没什么蓝了。他开不了几炮，现在微博现在必须要做抉择了，必须要打，不能拖。要也知道船长在打了。龙魂要掉了，这样的话要撤了呀。TT可以接团了，正面。微博没有撤退的空间了，感觉要拼了，必须要拼啊！要 all in 了，六千血，这次心很沉，但是炮哥这个手上快，船长大招，收集者再炸一下啊！哇，哎呀，没死，差点炸晕了。露露大招也是给了，接盘了。骚风想抢了，骚风有闪现的，看一下，流苏大招还空啊，雪上。加说啊，现在九百就抢到了，上下抢到，但这边有龙魂，六宝差点被一个九宝跑过来了，跑起来了，闪现过来两枪带走，换风是没有，大招，这个次大招，爆爆的超级火箭，零换四，提起美如画的一波团战，我有泡芙七杠零，这把我 C， 帅哥你看到了吗？哦，这个炼金龙魂拿下来基本就稳了。是的，那现在打团的话微博是真的打不过了，已经尽管是有个很肥的维克托。再拆一路吗？打不拆一路，这边双 C 还没有复活，下路也带上来了，感觉下路也能考虑碰碰高地啊。哎，又把一个拆的挺快的。主要有炼金龙魂太强了，不虚啊现在。只要不犯太离谱的失误，这把其实应该是稳稳的拿下。基本是死不掉了，对，基本是真死不掉了。他有块秒表没用了，回家又可以，甚至可以补个春哥，他应该很有钱。现在看看这一波，主要是船长大招炸也有点好，哎，放的有点完美，这位置啊，哎，没炸，大招也是给了 Angel。骚风虽然抢到这条龙，然后费德斯大招也空了。哦呦，刚刚好，九百血。金克斯直接闪过来两炮，哎呦，差点一个，虽然躲了个 W， 但躲不过这个 R 了，没走为空间了，是死角。大一魔刀。奥德他这边还是出了炽天使，但是他现在这个酒桶的战力已经很一般了。对，只能看他有没有什么一闪 R 炸金克斯回来的说法了。没有的话，他其实正面战场是没啥用的，只能炸金克斯回来一条生路了。唯一的翻盘点，他是撞进去，他这种出装一秒钟就死了。这种出装酒桶其实真的挺脆的。对，对啊，现在伤害一出啊，对面。那飞姐很勇敢，现在不怕。现在只要保护这个金克斯就完事了。其他人其实就跟着金克斯。现在感觉微博得凹运这个金克斯啊，趁他现在还闪现没转好的时候。这骚风一直有想找机会的，但骚风跟泽沙的位置被看得比较死啊。皇冠也用过了，又少了一个手段。那泡沫没什么蓝了，其实我感觉 TT 可以稍微撤一下。哎，他们就在等，就是你先手之后加疗直接支援大招。船长给大就是打反手，他这加疗就是等着你皇子框完没闪我就给大嘛。紫砂想上了，一技能先逼一个秒表出来，大招炸一下，压起身，但是有影魔刀，洛菲留斯给杀不掉，皇子先倒了，金克斯状态还很好，紫砂这瞬间被融化了，又嘲讽到一个维克多，维克多也倒了，上中也全部阵亡，换攻，哇，奇迹了，零换四，第一场小场的胜利了，第一个小分居然是在微博身上拿到的，是的，恭喜他们机器，恭喜机器，将比分扳平1-1。这场胜利来之不易啊，说实话有点泪目了。九杠零的泡芙，超级泡泡血 C， 哎，这喝水镜头给的很细，经典喝水，表情很冷酷，保持手感啊。主要他这个确实有点肉，然后他有那个光盾，有一个大影魔刀，还有小猫的奶，还有加辽的这个盾，是。